大概尺度上可以到怎么样的？其实有跟他说过啊，就是今后的每一集他几乎都要做，因为我们有更衣室的话，所以大家都可以就是养眼一下，麻烦你了，练一下。其实午餐还没有吃，然后刚刚在煎着牛排，就一直跟主厨说，好香哦，怎么办？哎，那林哥，如果你觉得说他到时候有天主厨露出了他的胸肌，怎么帮他做一些白事？我把菜摆他身上吗？哎，如果有一些放生鱼片，这怎么好意思？我可能会比较想吃他的鸡胸之类的。为什么？你说什么？我听错了吗？鸡胸是什么？鸡胸肉，鸡胸肉，鸡胸肉。哎，不过听说那个在拍戏过程中，应该已经换过很高级的食材，破坏筋膜的感觉怎么样？哦，筋膜。我觉得好难哎，因为我那时候是没有用夹膜，是直接用手去做一个摆饰，所以全部都粘在我的手上。但我有吃过那个筋膜，吃起来的冰室完全没味道，那就是一个摆饰吧，一个漂亮的感觉。所以他在里面就说漂亮有什么用？好，退出。修，会爆炸！你要踹气了，把它踢起来。天哪！啊，那就。